用茶杯喝葡萄酒和用高脚杯喝葡萄酒是完全不同的两种感受。这不仅仅呢是侍酒仪式或者形象是否高大上的问题，而是杯子的形状呀、大小啊，会影响我们对葡萄酒的香气、口感的感知。即便是同样的玻璃高脚杯啊，不同大小形状的杯子也适用于不同的葡萄酒。比如说红葡萄酒杯一般肚子比较大，杯口比较宽，比较方便空气进入酒杯与酒液接触，充分释放它的香气。白葡萄酒的杯肚就相对比较小一些，杯口比较窄一些，利于香气的聚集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想细致地感受葡萄酒的妙趣，选对杯子真的很重要。